姐妹，失恋有什么大不了的？人生在世，谁还没遇到过那么几个人渣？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。这样，我叫个小仙人过来陪你，保证你把顾楚舟这个渣男忘光光。And will they line the streets tonight, singing bathe in new starlight, while I'm sitting at the sun. 你终于来了，我都等你好久了。等我？对啊，你是叫阿景对吧？原来是把我认成别的男人了。啊！我家不方便，我们是去你家，还是去酒店？你知不知道你现在在说什么？我只是喝醉了，又不是死了。你到底行不行？我要是不行的话，你是不是准备换一个？你在。听我。Don't want to fade. I made the perfect you in my head. Cause basically you are the blueprint. But internally, goddamn you, man. 你现在后悔还来得及，不然等一下，别想我停下来。顾楚舟，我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我的研究课题。楚舟哥哥，你的未婚妻知道你私底下这么坏吗？嘘，这个时候就别提他了，你走心。好，那咱们继续。More frequent visits would have been nice. 你最好别停下来， But I don't want you knowing that there's some guy, you know. 秦秀。Never know how much I love you. Never know how much I care. 这也太荒唐了吧！醒了？ Better version of you. 醒了？那个，
我把钱放在床头柜了。钱？我调查过你们的市场价，就这样，我先走。喂，于医生，麻烦您赶紧来一趟医院，你的家人10分钟前突然昏迷，现在正在抢救。我马上过来。医生，我小姑她怎么样了？你要有个心理准备，病人情况非常不好，这次是熬过来了，但下次，尽快安排心脏移植手术才是最好的办法。好，我知道了，谢谢。这些钱也只够姑姑这次的抢救费，要做心脏移植手术，钱从哪儿来？婉婉，好久不见，不请我上去坐坐吗？你看看，现在住的什么地方？这过的是什么日子呀？你到底是在做什么的？我听说你姑姑于真真的病情又加重。婉婉，其实你不用那么仇视我，我是你亲妈，我不会害你的。当初是你一定要搬出去，跟于真真一起生活。那现在你也看到了，她是一个病人，连自己都负担不了，她怎么能照顾好你呢？你到底想说什么？我今天来呢，是有正事要跟你说。沈家和苏家有婚约，这件事情你知道的吧？只要你嫁到苏家，于真真的手术费我出了。我姓于，不姓沈，沈家的婚约和我有什么关系？婉婉，现在不是你耍小孩子脾气的时候。苏家是南城的首富，你嫁过去是你的福气。你说你现在这个情况，苏家要是真有你说的那么好，你怎么不把你的好闺女沈念青嫁过去啊？闭嘴！念青性子柔弱，不适合苏家。她不适合，我就适合。城南谁人不知，苏家一共2位爷，大爷苏俏从小体弱多病，常年在我工作的医院疗养。苏家2爷苏旺性格狠戾，他就是个变态。嫁给他和跳火坑有什么区别？去苏里这种好事，你就想到你的亲女儿我了吗？我不是在跟你商量，我是在通知你，就算你不为自己考虑，也要为于真真考虑。你以为现在心脏配型只是花点钱那么简单？没有人力和钱力上下打点，就算等上几年，他于真真也不一定能等到。你就在医院工作，应该更明白这个道理。跟你联姻的是苏家2爷，好好想想，到时候我来接你。昨晚那个女人的资料查的怎么样？抱歉，二爷，相关信息太少了，还没有查到。继续查。是。对了，二爷，老夫人让您这2天回老宅一趟，说您跟沈家小姐的婚礼基本敲定了。想让我去沈家那个小子，我同意了。
医生，他身体恢复的怎么样了？这个声音怎么跟那晚那个男模声音那么像？是他，应该只是个巧合吧。一个小男模怎么可能认识苏家大爷苏巧？都怪那晚喝的太多，第二天走的时候又太尴尬，没敢抬头看对方的长相，以至于我根本不知道那晚的男模长什么样子。病人恢复的很好，伤口已经愈合的差不多了，过2天应该就能拆线了。谢谢医生。这个人好没礼貌，为什么一直盯着我看？不客气。老翁，你认识这位于医生吗？原来他姓于啊。啊？没什么，何止是认识。师傅，我到定点位了，是这辆黑色的车打着双闪是吗？好。抱歉啊，我认错车了。啊！于医生，我们又见面了。抱歉，我以为是我打的车。于医生不用客气，难得我们这么有缘，不如我送你一程。啊，开车。大哥，这位漂亮的小姐姐是你什么人啊？我有这么可怕？哎，才知道。我说你就别吓唬人家小美女了。哎，小美女，你要去哪儿？包给你送到位了。谢谢啊，不用了，前面就是地铁站，我可以。去哪儿？市立医院。喂，有事吗？于野婉，刚刚可都看见了，车上那个男人是谁？和你有关系吗？再有半个月我们就要结婚了，你跟别的男人拉拉扯扯，你敢说跟我没关系？做了什么你自己心里清楚。我不可能跟你结婚，我们结束了。市立医院到了。我到了，抱歉啊，耽误你时间了。哎呀，看来这位小美人儿是遇到麻烦了。这么闲，不如非洲的业务交给你了。不说了，不说了。去给我查查他的资料，记住，是全部。小郭，都和你说了，我这是老毛病，没事，用不着来看我。小郭，我这次来呢，是想告诉你个好消息的。我马上就要结婚了。小姑知道，是你之前说顾家的那个小子吧？我身体不好，婚礼就不去了，免得让人家说闲话。要是小姑知道我答应许素玲代替她的继女嫁给苏家二爷，小姑的身体一定会承受不住的。小姑，这次呀，恐怕你想去也去不成了。我已经筹到钱了，只要有合适的心脏，你马上就可以开始手术了。你哪来的钱？是不是你妈又去找你了？不是，当年母亲为了加入沈家，对那沈年庆百般讨好，明知道你是为了救我才落下的病根，她还是把你赶出去了。从那以后，我跟她的母女情也算是断干净了。是小姑拖累了你。小姑，你千万别这么说，你不是说过的吗？你会看着我结婚生子，一直陪着我的。来，快躺下。
今天感觉怎么样？好多了。注意休息。3天后就是你的手术了，这几天好好休息，放松心态。你放心，手术会很顺利的。啊，谢谢您，医生。要不是这几年看着你还算安分，你以为我会同意你和我儿子交往？你倒好，不知道感恩和珍惜，背着我儿子偷野男人，果然是上不了台面的贱人。顾医生可真可怜，付出了真心，结果被戴了绿帽，难怪要分手。这平时看着一本正经，私下竟然玩得这么开，这医生呢，真恶心。昨天中午就看见他上了一辆豪车，连中午休息时间都不忘去勾搭男人，这种女人不配当医生。没错，他就是个不要脸的贱人，也配当医生，就应该被医院开除，滚出医院。适可而止吧，顾夫人，否则我若是做出什么有损顾家颜面的事，就不能怪我了。叶婉，你想跟我分手，我不怪你，但你无论如何，你要事先跟我说一声。你就这样不明不白的把我给甩了，然后转头跟那个男人在一起是吧？顾楚征，我不想惹事，我也不怕事。但你要是再惹我，我不介意把你和林夏夏在会议室偷情的事扒出来。那天你看见了，难怪你要跟我分手。不过那又怎么样？燕婉，你能嫁进顾家，是你高攀了。你敢退婚的话，还有哪个货色敢要你？这是我的事，你管不着。你嘀咕咕跟我儿子说什么呢？我告诉你，休想再引诱我儿子。像你这种不要脸的贱人，想嫁给我们顾家，没门！啊！哎妈，别说了，都散了吧。今天这个事就是个误会，以后谁也不准再提了。顾楚征，从今以后，我们再也不会有任何瓜葛。我们的事我说得很清楚了吧？你知不知道我连婚礼请柬都已经发出去了？你这个时候说不结婚，你让我们顾家的面子往哪儿搁？你出轨的时候，怎么没有想过丢脸的事？难道不是你的问题吗？咱俩在一起这么多年，但凡你让我碰一下，我也不至于跟林夏夏搞在一起吧？你喜欢林夏夏，大可以跟她结婚啊！她只不过是一个医院的护士，怎么可能嫁得进顾家？你和那个野男人是不是上不着？你无耻！老子跟你在一起3年，你都不让老子碰一下，我怎么可能白白便宜了外面的野男人？好，要分手也可以，得先让老子尝尝你的味道再说吧。放开我！今天怎么不是于医生来欢迎？本来应该于医生来的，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他拿了药，人突然就不见了。主任怕你们等久了，所以让我来替一下。谢谢。不见了。干什么？这样强迫一个女人算什么男人？别死啊！马上就让人看看我到底算不算男人！放开我！你谁啊？英雄救美是吧？你也不看看自己算个什么东西！我告诉你，
我是顾家大少爷，得罪了顾家，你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顾家，没错，识相的话就赶紧滚，否则……顾家很了不起吗？你到底是谁？有什么问题，让你爸亲自管。还没资格站在我的面前。你们给我等着！今天的事我和你没完！于医生，你没事吧？今天谢谢你啊，我今天不太方便，改日再跟你道谢啊。于医生，小心！你的脚扭伤了，我带你去看医生。不必了，要是被别人看见了，流言蜚语可能又要传开，我在医院待不下去的。阿旺，我刚才外面听见你和于医生的声音，没发生什么事吧？大哥，我带于医生去你的房间，给他上个药。好。等等，你刚刚叫他大哥，你是苏家二爷苏旺，沈家塞给我的联姻对象。哎，你放我下来！别乱动。这几年为了撑起苏家，我在外的名声实在难听，好不容易遇见一个感兴趣的，可不能吓跑了。我只是苏家一个远房表亲，按辈分应该叫苏巧一声大哥。真的？大哥，我带于医生去上药了。去吧，病房我暂时不回去了，病房随便你用。谢了。苏先生，其实我自己来就可以了。药放好了，不要乱动。严婉，你没事吧？没想到顾楚舟那个王八蛋竟然敢……我没事儿，幸好这位苏先生路过救了我。既然你朋友来了，那我先去陪我哥了。你好好休息。哎，严婉，这帅哥谁啊？你可以啊，这么帅的帅哥被你给撩到手了？胡说什么呢？他就是我一个病人的家属，恰好路过救了我而已。而且我马上就要替沈云清和苏家二爷联姻了。什么？夏晨是他？二爷，这是傅少送来的，要让您亲眼过目。于嫣婉，二爷，老夫人那边又派人来催了，让您尽快答应跟沈家的联姻。其实以您在海外的资产，沈家根本不算什么。您要是实在不想联姻，大可对外宣布您的身份啊。让家里知道太多，只会给我增加麻烦。沈华峰这个老狐狸，想跟我玩狸猫换太子，却不曾想，正好换到了我想要的。二爷，您这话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你回去告诉老夫人，我同意联姻。啊？哦，是。您放心，老夫人，一切我都准备好了，婚礼随时可以举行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老公，什么事儿啊？这么高兴？苏二爷已经答应了，只要到时候嫣婉嫁过去，咱们就可以借着苏家的力量更上一层楼啊！老公，你放心，我已经跟嫣婉说好了，
他一定会照办的。啊，对了，这个婚事已经定下了，你就亲自去把燕婉接回来。这马上都要结婚的人了，还住在外面，像什么样子？好好好，能替念青嫁到苏家，那是她的福气。我这就去接她。婉婉，妈妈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苏家已经答应联姻的事儿了，你可以搬回来住了。我什么时候答应过你我要回沈家了？你马上就要结婚了，不回来住，难不成从你那个破出租屋出嫁吗？婚礼那天我自然会出现，在那之前不要打电话骚扰我。你这个死丫头，你想气死我啊你！燕婉，你没事吧？是许素林，他让我准备婚礼的事。行了，别想那些不开心的事了，喝酒喝酒。哎，对了，之前给你介绍的男模怎么样啊？你能不能坚持一点？哎呀，到底怎么样？事情已经过去10天了，为什么我还是会时不时想起那天晚上的场景？还行吧。啊，还行吧？看你这个语气，不是还行吧，那是相当行啊！哎，那我打电话再把他叫过来陪陪你。凭什么那些男人都可以花天酒地，咱们女人也不能亏待自己呀？你听，我可不是那种出格的人，这种事儿不能再做了。哦，那行吧，光喝酒总行了吧？今天晚上呢，就当你的告别单身夜吧，叫几个姐妹陪咱喝酒。姐妹们，今天我们2个在酒吧，我请客，无醉不归，速来！哎，今天这小姑娘还挺好玩的。哎，抢我手机干嘛？姐妹们，今天我们2个在酒吧，我请客。哎，二哥，去哪儿啊？高人，那边有个男生好帅，我去跟他跳舞啊。那我就先回来。哎，我马上回来啊。姐姐，你可真漂亮，我请你喝一杯吧。不用了，请你让开。没想到于医生的夜生活这么丰富。苏先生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要是不来还不知道，于医生还有这样的。不是你想的那样的，是他。不是哥们儿，你几个意思？懂不懂先来后到啊？顾总，把他带走。是。哎，你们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哎，知道，你们给我等着。于医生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谢谢你啊。只是还要麻烦你先把手放开。于医生如果寂寞了的话，可以找我。外面的人可没我干净，外面的人可没我干净。这种玩笑以后别开了。万一我没开玩笑，难道于医生看不出来我对你有意思？不然我巴巴的跑到这个又臭又吵的地方干什么？当精神小伙？苏先生，虽然我不知道你出于什么理由喜欢的我，但是我之前也说过，我马上就要跟苏家二爷苏旺结婚了。你是苏家的远房亲戚，说不定以后我还是你的嫂子。这种话以后还是不要再说了。那这样不是更刺激吗？嫂子，你闭嘴！别紧张，我开玩笑的。其实我就是苏。怎么了？于夜晚，于晚你怎么了？把那个人给我带回来。是。帮我。于夜晚，别乱动，先让我搞清楚你中的是什么药。Little bones, little colored stone. Try to keep. 于夜晚，别动，你现在还不清醒。上次的事情，我不想再发生了。
哎呀，二爷，人家到了。苏二爷，我不知道他是您的人，我要知道，你借我100个胆子，我也不敢碰他呀。你下的什么药？是新型助兴药，通过皮肤吸收的。不过您放心，这药效来得快，去得也快，最多半个小时人就清醒了。是谁让你下的？是顾楚舟。同样的药，给他也下一份，扔到顾楚舟的房间去。记住，天亮之前，不许给我放出。不，苏二爷，我真错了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带走。是。苏二爷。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昨晚在酒吧，你喝醉了，又吵又闹的，没办法，只能送你来酒店了。我的衣服，我们昨晚不会……于医生，昨晚趁着酒劲要了人家身子，现在不会不承认了吧？不会不承认了吧？你胡说什么呀？于医生，听说你跟我二哥要结婚了，可昨晚我们还在一起。你说如果二哥知道了，他会怎么想？苏先生，今天的事一定要替我保密。保密？那对我有什么好处？苏先生，你想要什么？你能给我什么，我就要什么。苏先生，你不明白，这场婚事对我来说真的很重要。我浑身上下就只剩下这么多，我全部都给你。但是你说话算话，一定要替我保守这个秘密。今天的事就只当是个意外。比起上次，我的身价倒是涨了不少。上车，我送你回去。不用了，我自己回去就可以了。你干什么？去世纪小区。是。苏先生，你一向这么独断专行吗？于医生，钱都付过了，我不送你回去不合适吧？这钱是……昨天晚上我们什么都没发生，你也不用担心，保密费就算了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你的衣服我是让客房阿姨帮你换的，你不介意吧？我们真的什么都没有发生吗？怎么看你这表情，似乎很失望啊。你少胡说啊你！少爷，到地方了。无论怎么说，昨晚的事儿还是要谢谢你。不过昨晚我已经说得很明白了，我马上就要结婚了，我们之间应该保持距离。对啊，我们就快结婚了。昨晚给你打电话，为什么不接呀？我昨晚加班，手术室不能带手机。那你可以回个电话呀。你沈叔叔正在给你准备嫁妆，你不回来住怎么行？我对沈家的嫁妆不感兴趣。你把你脖子上这条红宝石项链还给我。这是你爸留给我的，价值1000万。你都没有在我身边尽过孝，我凭什么给你？根本就没有资格提我爸。当初你非要这条项链，我爸顶着巨大的资金压力，也要把这条项链买回来给你当结婚纪念礼物。
可你却在我爸公司资金需要周转的时候，在他最需要帮助的时候和他选择了离婚，带着你这些首饰和包包嫁给了沈华凤。如果把这些东西都卖了，公司是足以渡过难关的。如果不是你，他根本就不会跳楼而死。于嫣婉，我是你亲妈，你这是什么态度？你想气死我是不是？你这么自私自利的人，还会被我给气死吗？反正我话就放在这里了。如果你不把这条项链给我，我就去转告沈华凤，说你舍不得我爸给你的东西。你猜他会怎么想？想要你就拿去。不过于嫣婉，你明天最好给我老老实实的出现在婚纱店，苏旺也会去的。如果出什么岔子，你自己知道后果。爸，我一定会把小姑治好。您在天有灵，一定会帮我的，对不对？你好，我是来试婚纱的，云城沈家预定的。沈家夫人已经吩咐过了，正好我们店送来一条意大利大师亲手缝制的婚纱，一定很适合您。意大利空运许素玲，她怎么可能这么用心的给我准备婚纱？是二爷为您准备的。哎，您不知道这家婚纱店是苏家旗下的吗？苏旺准备的，希望他以后知道我不是真正的沈家大小姐之后，能别跟我计较。哦，我听说苏二爷今天会来。是，您是苏家的少夫人，二爷肯定会过来为您亲自挑选婚纱和首饰。按照约定时间，二爷应该快到了。那行，我知道了，那我就先自己逛一下吧。当然可以，请您随便。哦，其实玉小姐，像您这么漂亮，不管是穿什么婚纱，一定是婚礼上最美的新娘。我也只不过是个替身而已，这样的婚礼，谁又会在乎新娘漂不漂亮呢？苏旺来了。是你？于医生，这么巧？苏先生，你为什么会在这儿？今天本来是我二哥来试衣服的，但他临时有别的事情，所以拜托我来替他。是吗？当然了，说起来，这家店也是自家产业，而今天于小姐是私家客户，那不如让我来服务你。不用了，我自己来就可以。于医生的脖子很长，锁骨也很美，戴这条钻石项链真好看。苏先生，我请你自重，你应该知道我未来的丈夫是谁。知道，不就是我本家二哥吗？嫂子，闭嘴！放开我，不许这么叫！于嫣婉试婚纱，把我叫过来干什么？晚上你爸爸不是要跟你一起吃饭吗？而且他说了，要是有你喜欢的什么珠宝首饰，正好你一起买吧。这还差？你快想办法躲起来，否则被他们发现的话，会惹大麻烦的。有我在，没人敢给你麻烦。你好像还欠个耳环，喜欢什么样的？我派人送给你。于嫣婉，你在里面吗？哦，你刚刚在和谁说话呀？没有，我是说，这条项链不适合我。适不适合的重要吗？这场婚礼啊，也只是走个过场罢了。你得搞清你的身份，想要好的东西，你配吗？嘴真臭，要不要我替你教训他？去。我马上就要结婚了，这场婚礼对我很重要，绝不能出任何纰漏。这场婚礼，你很在乎？于嫣婉，我可是听到了男人说话的声音，你是不是在跟哪个野男人鬼混？
奇怪，我明明听见男人说话的声音。这家店就这么大，你随便找吧，最好把事情闹得沸沸扬扬，让所有人都知道这场婚礼的真相。你敢威胁我？好，念念，你别跟他一个野丫头生气，他说的没错，苏二爷待会儿就来了，咱们自家人闹起来可不好看。谁跟你是自家人？你最好搞清楚你的身份，你不过是替我嫁给我不想嫁的人，替我去苏家过水深火热的生活，你有什么好得意的？这话你还是跟你爸说吧。我明天就要回去告诉爸爸，说你们母女两个联合起来欺负我。念念，你怎么会这么想呢？我当然没有，你给念念道歉。我为什么要道歉？哎，你这个死丫头！念念，你没事吧？念念，你没事吧？你笑什么笑？你这么大威风啊，我笑一下还不行啊？这什么破地方？哪来的这破珠子？服务员，实在不好意思，两位女士，请跟我去换衣间吧。我们店刚到了一批顶尖礼服，特意为二位留的。这还差不多。念念，先去换件衣服，这地上脏死了。你给我等着！苏先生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喜欢你，所以不想看见别人欺负。刚刚他们说的话，你都听见了。那你希望我听到吗？不管你听没听见，这场婚事对我来说真的很重要，我不希望出任何的纰漏。于医生，这段时间我们的相处，我不信你对我一点感觉都没有。苏先生，我只是一个普通人而已，我没空跟你玩这种暧昧来暧昧去的游戏。于嫣婉，难道你真的不想知道我到底是谁？你真的不想知道我到底是谁？你什么意思？喂，好，我马上过来。苏先生，人命关天，我得先走了，有什么事改天再说啊。王姐，于医生，真的不好意思，今天大部分医生都去外地参加研讨会了，急诊部实在找不到人，我只能给你打电话了。没关系，这里面什么情况？有一户人家煤气中毒，消防正在里面排除爆炸隐患。一氧化碳中毒时间拖得越长越危险，我先上去看看。哎，于医生，你自己小心。于医生，你别怪我，我也是身不由己。奇怪，怎么没有病人，也没有消防员？陆楚舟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于嫣婉，拜你所赐，我现在是个瘸子，我还被难呢。你害惨了我，我一定要让你付出代价。听不懂你在说什么，你是不是疯了你？我就算疯了，那也是被你逼的。于嫣婉，我让你尝尝我痛苦的滋味。我。他怎么会来这个地方？站住！于医生在哪？我不知道。不知道？不是你们打电话喊他来的？我不知道。你尝尝我痛苦的滋味。我。
你个贱人！你最好放了我，否则的话，你做梦！都被躲成了，出来！快点！冤枉！你他妈真是难搞！我已经失过一次手了，怎么可能不做两手准备？你看这几个男人，他们能把你折腾多久啊？你个畜生！还想跑？放开我！想把劲儿你们！快给我按住！按住！放开我！臭婊子！放开我！住手！住手！别怕，没有人可以伤害你。卡西，都愣着干嘛？赶紧上啊！你个贱人！今天我就算死在这，我也要杀了你！小心！苏先生，你没事吧？你们这对狗男女，就该死，给我弄死他们！住手！住手！放开我！起来，放开我！送他们去警局，该查查，该办办。是，带走。走。伤口好深啊，最近千万不要碰水。好，刚刚谢谢你。只有谢谢这几个字，就没有别的表示了。苏先生，你救了我，我很感激你，我愿意力所能及的报答你。但是，我也说了很多次了，我马上就要结婚了。力所能及的报答我，可是我最想要的。我知道你根本就不喜欢我，别闹寻开心。我为什么不可能喜欢你？怎么了？如果是寻开心，我至于受这样的伤，去救你吗？可是你到底喜欢我什么呢？我在这跟你认识也不久，我有什么值得你喜欢的？于医生，你不需要妄自菲薄。你这个人有很多优点，漂亮、聪明、善良，医术还好。你值得被爱。你值得被爱。可是这样的女人有很多，但她们都不是你。苏先生，我还有些工作，我就先走了。为什么喜欢？谁知道？能说出理由的喜欢，还算是喜欢吗？不过，我很期待你知道我就是你的唯一对象的时候。曾经我也幻想过，有一天我会结婚，嫁给我真心爱的人。可惜，冤枉，不要怕，只要能撑过今天，小姑就有救了。幸亏赶上了，我再重新给您换条项链。这项链不是跟婚纱配套的吗？为什么临时要换项链？这是苏二爷派人送来的，非要让您佩戴这条项链才行。至于具体原因，那我就不知道了。好吧，既然是苏二爷的安排，就麻烦你了。嗯，好。于医生的脖子很长，锁骨也很美，
戴这条钻石项链真好。海风吹过的夏天，仿佛从来你都在我视线。晚安前想念，闭上双眼。二爷的眼光真好，你戴上这条项链实在是太漂亮了。谢谢啊。应该只是一个巧合。无限蔓延心，开始悄悄在改变。二爷，吉时要到了，你也该去准备了。 Memorize every color in your eyes, quiet universe inside. 哎呀，瞧瞧，多年没见，燕婉出落得如此漂亮。今天啊，你一定是整个南城最漂亮的新娘子。沈先生，我们之间只是交易而已，这么客套的话就不必说了吧。燕婉啊，我知道你跟我之间有些误会，可是你爸的事情跟我真的没有关系。况且我这些年是拿你当亲生女儿对待。不想让沈念青嫁去苏家，让我替嫁，这是把我当做亲生女儿。你这死丫头，你怎么跟自己父亲说话呢？那个，婚礼马上开始了，我们先出去吧。我知道按照流程，我应该牵着我父亲的手入城，很可惜，我父亲已经死了。于言婉，你疯了！你自己上台，记者媒体怎么看沈家？到时候苏家怎么看得起你？那是我自己的事，就不劳沈夫人操心了。好了，既然你心意已决，那就一个人上台吧。我只求在婚礼的过程中不要有什么意外，这点要求不过分吧？沈先生，放心。Tell me your name in this hopelessly world. 상처 속에 갇힌 널 찾아가. I see your eyes 내 안에 널 마주해. Why I'm lost? Are you breathing me? 怎么了？看见我不高兴？你就是苏汪，为什么之前没有告诉我？于医生，我要娶的人不是沈家的小姐，怎么换成你了？这件事情是我不对，但是我需要这场婚礼，你给我一点时间。我刚结完，可以离婚的。大喜的日子，别说不吉利的话。你是不是怕我后悔？你放心。我是可以签婚前协议的。婚前协议？你觉得我需要？我……苏先生，请问您是否愿意娶沈小姐为妻？如果苏望现在揭穿我的身份，那小姑的心愿怎么办？求求你，不要说出来。我愿意，我愿意。苏望，为什么？
祝福2位新人百年好合。接下来，所有流程全部取消。我和我太太有话要说。二爷，这样不合规矩。我的话就是规矩。二爷，我真的不是故意骗你的，我非常需要这场婚事。你给我1年时间，我就跟你分手。到时候我一定会和你离婚，你想怎么报复我都可以。既然需要婚事，那为什么还要离？替嫁的事是我不对，我不敢奢求你的原谅。那既然是你的不对，那我为什么还要帮你？婚礼上没拆穿我是为了苏家颜面，他果然不会同意。怎么在发抖？很冷。二爷，这样你满意了吗？于言婉，你这是想玩弄我？如果今天的人不是我，你也可以这样。二爷想怎么样我都可以，只是你可不可以不要拆穿我的身份？我只要1年时间，如果这1年小顾还是等不到换心手术，他恐怕也撑不住了。为了达到目的，出卖色相。于言婉，你很好，你非常好。苏王不肯留下我，那小顾的手术怎么办？既然苏二爷你看不上我，那我就先走了。站住！我让你走了。你这个人，平时看你挺聪明的，怎么现在却这么傻？还是说你在故意气我？于言婉，你忘记了我之前跟你说过的话了吗？万一我没开玩笑，难道你一直看不出来我对你有意思？不然我巴巴的跑到这个又吵又臭的地方干什么？当精神小伙？于言婉，我喜欢你，我乐意娶你，不管你喜不喜欢我，都已经嫁给我。以后我不允许你再提离婚2字，懂？但是没有但是，你我已结婚，后悔已经晚。外界都说苏家二爷性格暴虐，喜怒无常，看来传闻不可尽信。他其实人挺好的。言婉，我会让你心甘情愿的接受我。醒了？二爷，你还会做饭啊？很意外吗？在你心里，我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？我以为像你这么尊贵的人，平时都有保护自我。我会的还很多，以后你慢慢就知道了。吃饭吧。看看吧。甲乙双方婚后，乙方需尽到妻子责任义务，与甲方同居，共进1日3餐，关心关爱甲方，不准去酒吧，不准夜不归宿。这份协议怎么可以这样弄呢？
不是你让我自己拟定吗？这么快就反悔了？啊，不是。既然没反悔，那马上签吧。这份协议由我来保管。嗯，既然协议已经签好了，我也去上班了。等等，这么快就忘记协议内容了？帮丈夫整理着装、系领带，也是妻子的义务。你别笑了，徐医生，我是让你帮我系领带，不是让你勒死我。你这是在谋杀亲夫吗？我不会请，你自己。不会，我可以教你，好是吗？学会了吗？学会了。那以后就拜托夫人了。明天有一场拍卖会，你跟我一起去，这也是夫人。知道了。不是说好去接你，一起去拍卖会吗？我想你来医院也不顺路，我离拍卖会不远，所以我就自己过来了。那你先进去等我，我马上。于嫣婉，你来拍卖会干什么？你该不会以为你嫁到了苏家就成了豪门阔弟，挥金如土了吧？我在跟你说话，你聋了吗？今天这拍卖会来的都是有头有脸的人，都是受邀请来的，有邀请函就往里进。我有没有邀请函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我想今晚的拍卖会也不是沈家举办的吧？你们两个怎么回事啊？这种没有邀请函的人也能放进去吗？不好意思啊，小姐，没有邀请函的话，确实是不能进去。听见了吗？没有邀请函的人是不能进去。那你滚吧！没事吧？谁叫你动他的？谁叫你动？怎么？我的夫人不能进吗？对不起，二爷，我不知道这位小姐是您的夫人。我不是那个意思。他们苏家二爷苏王是个手段狠厉的变态，竟然从不怜香惜玉，不停嫣婉来了。不过你说的没错，这个拍卖会的确不是谁都可以进。二爷说的对，这位小姐，请你离开。谢谢你啊。保护妻子是丈夫的职责，你永远都不需要跟我说谢谢。如果再有人敢欺负你，你可以先动手，打坏了我赔。我没打算让人欺负我，我只是没来得及还手而已。于嫣婉这个下贱的狐媚胚子，肯定是用了什么见不得人的手段勾引苏，才让他这样护着她。小姐，二爷已经发话了，你不离开，我只能请你离开了。本小姐还不稀罕进去呢，就不信
苏望南一直护着这个贱人。喜欢什么就拍什么，就当是我补给你的聘礼。不用了，我没有什么想要的东西。此次拍卖会正式开始，下面的这件拍品是从民国流传至今的段家玉手镯，手镯的材质通透，飘花飘渺，是不可多得的极品，起拍价3000万。3000万？这是小姑的镯子，爸爸出事后，小姑便将镯子卖了。怎么会这么巧？正好在这儿拍。这个镯子，你也不感兴趣吗？你故意带我来这场拍卖会，就是为了这个镯子吗？段家玉一直有价无市，这么好成色的段家玉镯子，居然会出现在拍卖会。我出3000万，我出4000万，5000万，1个亿，1个亿。你疯了！这个镯子不值这个价格。值不值得，我说了算。1亿，还有人出更高价吗？1亿1000万，2亿，2亿，2亿，这还有人出更高价吗？2亿1次，2亿2次，2亿3次。恭喜这位先生，这只玉镯是你的了。现在，它是你的了。苏望，二爷，这个镯子太贵重了，我真的不能要。于医生，你总是拒绝我，你就这么不喜欢我？不是的，二爷，你人很好，只是……还说不是？哪有妻子叫丈夫，叫二爷的？总之，你人很好。提价的事情你没有拆穿我，我已经很感激你了。镯子我真的不能收。岳婉，我说我喜欢你，不是在开玩笑。你得给我一个追求你的机会吧。你得给我一个追求你的机会吧。苏望是很好，我也相信他目前是真的喜欢我。可经历过顾楚州的背叛后，我已经不敢轻易相信一个男人的感情了。喂，什么？我马上来趟医院，请你们尽力抢救我小姑。我小姑的病情又加重了，我得马上去趟医院。行了，我陪你去。小姑，小姑，小姑，你没事吧？小姑，燕婉来了。小姑，你吓死我！医生说你突然犯病了，不用担心，有医生在，小姑没事的。这位是……小姑你好，我是婉婉的丈夫，我叫苏望，现在才来看您，实在抱歉。丈夫，婉婉，你不是跟顾楚州在谈婚论嫁吗？怎么会？小姑，你先别着急，我已经和顾楚州分手，但是你放心，苏望他人很好，他对我也很好。这个是拍卖会的时候苏望拍下来送给我的，这个原本也是你的东西，现在也算是物归原主了。这个镯子本就是当初我要留给你当嫁妆的，只是出了一些事，
没想到兜兜转转的又回到你这儿了。你戴着很好看，戴上吧。谢谢你，苏我。小姑，能娶到婉婉是我的福气，你不需要谢我。你能对婉婉好，我就放心了。看到她结婚幸福，我就算是走了，也能安心了。小姑，你说过的，你答应过我你会好起来的，不是说你说你还要看我结婚生子的吗？你不准骗我。记着呢，小姑都记着啊。哎呀，我肚子饿了，想吃马路对面那家小馄饨。好，我去给你买。小姑等着啊。小姑，你特意把婉婉支开，是有什么话对我说吗？婉婉手上的那只镯子，要正好找到它，拍下它，你恐怕是花了不少功夫吧？我相信你对婉婉的确有真心，可这份真心有多少，能持续多久，我就不得而知了。想当初，顾楚舟也说过，会一直对燕婉好。可结果呢？您现在还不了解我，对我有顾虑是正常的，但我对婉婉是真心的，时间会证明的。是啊，时间会证明，可惜我看不到了。小姑，你一定会长命百岁的，你是婉婉唯一的亲人，我希望你能够身体健康，能够一直陪着她。我的身体我有数，我陪不了他太久。但是你可以。婉婉他爸的事，你知道吗？略有耳闻。余家当年也算是南城好子，可惜都被许素玲这个坏女人害惨了。她作为婉婉的母亲，出轨，还和她的前夫沈华峰一同绑架了婉婉，还威胁他爸，也就是我哥，把公司的股份让给他。我哥为了挽回燕婉，只能答应了沈华峰。我这个病也是当时为了找到被他们藏起来的婉婉，被他们下药后导致的心脏衰竭。这么多年了，还是没有治好。我哥在多重打击之下，绝望，自杀。您的意思是，余家今天的悲剧，都是许素玲和沈华峰一手造成的？没错，我说这些不是想让你们去报仇，我是想让你知道，婉婉从小到大吃了太多的苦，我想让她往后的日子能多一点甜。若是你们小夫妻之间有了争执和矛盾，还望你多包容她。我会的。要是实在是过不下去了，你就把她送回来，好聚好散。她娘家没人，我害怕她受了委屈，没人给她撑腰。小姑，你别激动，放平呼吸，慢慢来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好好待婉婉的，不让她受半分的委屈。
原来当年的绑架是徐素玲伙同沈华峰做的，他们抢走了爸爸的公司，害小姑落下终身病根，还害得爸爸绝望自杀。他们怎么能这么狠毒？这504的病人今天病情又加重了，好不容易才抢救过来。你今天晚上值班，多注意他的情况。知道了。哎，不过我听说啊，他的病情之所以加重，是因为有人来看他，还和他吵起来了，而且还是他的前嫂子啊。不要关注病人的隐私，照顾好病人才是你应该做的。许素玲，于小姐，你不能就这么进来啊！沈总，我想和你聊聊。你先出去。好的，沈总。婉婉怎么来了？是不是你小姑手术费不够？我这就让人再打50万过去。我今天来不是为了这个，我是想让你管好你自己的老婆，让她别再去找我的小姑。叶婉，这就是你跟长辈说话的态度？我对长辈说话自然不是这个态度，可你算是我的长辈吗？你们让我替嫁的事，我都已经全部做到，可是你的老婆还是3番5次去打扰我和我小姑的生活。如果你们再执迷不悟的话，我不介意和沈氏集团鱼死网破。你敢！你若不信，那可以试试，毕竟沈氏集团是怎么来的，你心里比我更清楚。我不懂你这句话什么意思。沈氏集团当然是我一手建立的。你最好是。于嫣婉好像知道什么，不管你有什么方法，立刻把这调查清楚。实在不行，就让他失忆或者变成傻子。反正苏家要的只是一个活着的儿媳妇，至于她嫁过去以后发生什么意外，就和咱们无关了。沈华峰警惕性太强，没试探出什么有用的信息，但雁过留痕，他们只要做过，就会留下证据。可证据会在哪儿呢？是我太没用了。杀害你的人，在外逍遥快活，我却什么都做不了。你去哪儿了？为什么不告诉我？要告诉苏望吗？虽然他说他喜欢我，可过往的教训告诉我，男人的喜欢保质期太短了。更何况余家的旧事和苏望无关，还是不要把他牵扯进来吧。我要做什么和二爷没关系。无关？你是不是忘了？你是我的妻子。可我只是代替沈念青嫁给你，我们之间没有感情。于嫣婉，我的话，你是一个字都没记住是吗？我喜欢你，我乐意娶你，不管你喜不喜欢我，你都已经嫁给我，以后不允许你再提离婚二字，懂？二爷，我记得你之前说你喜欢我，我现在就给你回应，我对你没有感情。你知不知道，骗我的人都是什么下场？苏，你是不是疯了？终于肯叫我的名字了。你的小手看起来柔弱无骨的，打起人来挺疼。苏，你是变态吗你？我的名声你才知道吗？我变态不是1天2天了。要做什么？回家，
看你是欠收拾了。你想干什么？现在你知道怕了，不是你刚才骗我、打我、对我放狠话的时候了。我没。告诉我，你真的一点都不喜欢我？心虚了，于医生，我知道你有过一段不好的经历，但是我愿意等你解开心结，但请你给我一点机会，不要总是急着把我推开，好吗？说吧，在病房外，你听到什么了？你怎么知道的？你突然间离开医院，态度转变，如果不是听到什么，很难解释。我去见了沈华峰，然后呢？我想试探他，从他口中得到一些消息，可是他太警觉了，什么都没问到。如果你想报仇，我可以帮你。不行，我不能把你掺和进来。为什么？你不会是在担心我吧？是，沈华峰这个人心狠手辣，我担心你。而且，复仇这件事，我要自己来。沈夫人，我小姑的事，你不打算给我个交代吗？你想要什么交代？我只不过去看看他而已，毕竟也是相识一场。没想到他情绪这么激动，看见我就大喊大叫，心脏病发作。这事儿也能怪我？你会有这么好心？当年我爸破产去世，你狠心将我小姑赶出家门的时候，有想过相识一场？什么叫我害你爸破产？当年的事哪能怪我吗？你爸的事业、名声全毁了。我嫁给沈华峰也只是为了自保，我能带着你就不错了，难不成我还要养活你的小姑啊？你敢对天发誓吗？当年余家破产，当真和你没有任何关系？你没有一起和沈华峰做过什么吗？要是说谎，天打雷劈，不得好死，你敢吗？你于嫣婉，我是你亲妈，我没有你这样的妈。你不认我没关系，但你是我的女儿，我必须要保护好你。婉婉，你是不是知道以前什么事情了？我都是为了你好，过去的事情就让它过去吧，你别再调查了，知道吗？你能别装了吗？你从来就没做过任何对我好的事，你现在这样，也只不过是害怕我揭开你过去的罪行罢了。你还有，过去的事儿，我全都知道。你说什么？你又知道什么了？你还说我怕你揭发我之前的罪行，我过去有什么罪行啊？你没罪，这么激动做什么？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？我激动什么了？我只是关心你，才好心劝你，但是你不听劝，到时候吃亏了，可别怪我不帮你。我没指望你帮我，你别害我，我就已经谢天谢地了。说，这死丫头好像真的知道我们以前的事情，万一她拿到了证据，我们怎么办？当年的证据早就消失了，她不可能找到。那你办公室那些东西，如果到了那一步，
那就只好委屈他往后余生做一个什么都不知道的傻子。你说的对，像她这种胳膊肘子往外拐的白眼狼女儿，不要也罢。沈华峰的办公室。于医生还知道自己是医生，手不想要了。抱歉，我刚才走神了。想什么呢？这么认真？没什么。对了，我晚一点要去一趟医院，准备一下明天的手术方案。这么晚了，去医院写，不能在家写。出了一点特殊情况，需要和医院的同事一起讨论完成，肯定在医院更方便嘛。行吧，吃完饭我送你过去。不用了。我是说我自己去医院就可以了。虽然很冒险，但我必须潜入沈华峰的办公室找找，是不是有当年的证据。婉婉，你真的很不会撒谎。有人来了。于医生，这么巧？你怎么在这儿？你怎么在这儿？你跟踪我？我要是不来的话，恐怕就要去警察局见你了。沈氏集团总裁办公室你都敢闯，还有哪里是你不敢去的？那你为什么还来？你不怕我们两个都被抓进去啊？一个人潜入很可怕，两个人一起的话会很刺激吧？你别闹，别再这样了。怎么，你还能打开沈华峰的保险箱？我只是觉得这个保险箱非常熟悉，很像是我爸以前的那个。我找到了，你看，这是我小时候调皮弄上去的划痕，这个就是我爸的保险箱。沈华峰把这个保险箱藏在这里，说明这里面一定有他想要的东西，但是他没有密码，所以他只能藏在这里。你父亲的保险箱里装着你父亲的东西，那沈华峰想要得到的是，一定有对他不利的证据。猜得不错，那你还记得密码吗？婉婉，这个保险柜里可是装着非常非常重要的东西，这个是我们两个人的小秘密，你可千万不要告诉任何人啊！知道了，爸爸，我不会告诉任何人的。密码呀，就是你学会游泳的日期，你可千万要记住了。我想起来了，怎么会这样？
看来沈华峰早就打开过了，东西还拿走。这下证据又没了，这怎么有声音？到底怎么办？只要你想要，我可以帮你。快躲起来！别闹了！干什么呢？这是沈总的办公室，谁让你进来的？孙助理，是这样的，我呀刚才在公司里巡视，突然听见不知道干公司里有声音，我就赶紧进来。赶紧出去！如果这丢了什么东西，担得起责任吗？啊？是。苏王，我怎么了？你刚为什么要？刚刚你太紧张了，被人发现怎么办？我帮你放松一下。好了，这里不是说话的地方，出去再说。哼，敢夜闯我的办公室，好大的胆子！老于啊，老于，你果然还是留了一手，想等你女儿长大以后拿这个东西来制裁我吗？做梦！沈总，您叫我。和苏氏的合作项目要抓紧时间推进，婚约已经执行了，结果项目合同到现在还没签字。我知道了，我立刻去办。快去！于燕婉，等沈氏和苏氏的合作一成，你的利用价值就彻底没有了。本来还想留你一条性命，但你真的是太不老实了。既然如此，就别怪我心狠手辣了。哼！喂，我要你去做件事。喂，二爷。我要怎么才能继续找到当年的证据呢？喂，于小姐，好消息！医院现在有和于真真女士匹配的新源了，只要您这边签字确认，于真真女士马上就可以进行手术。真的吗？那我现在立刻过来。你好，我们刚刚通过电话了，说小姑找到匹配新源了，这是真的吗？是真的，于小姐，医院有病人脑死亡，她和家属自愿捐献心脏。那捐献者有什么捐献要求吗？哦，唯一的要求就是心脏只能捐献给您的姑姑。好像说死者生前就认识您姑姑，是她的病友，指定给我姑姑。心脏又和我姑姑正好匹配，哪有这么巧的事？这不是好事吗？但是像这么巧的好事，以前从来没有发生过在我和小姑身上。这个突如其来的心愿有点奇怪。于小姐，熊医生说了，您现在就签字，他明天上班就可以立刻安排手术。您先签字吧。先别签字。你怎么来了？我给医院留了电话，小姑有任何的事情，他们立刻联系我。谢谢你。我说过，你不需要对我说谢谢，你是我的妻子，你的亲人就是我的亲人。感动了？那
于医生要不要考虑接受我？你是不是在想桌子底下那个吻？你别乱说。于小姐，签字吧。签字之前，可以先让我见一下捐献者的家属吗？这个您得问熊医生，新源的消息是他告诉我的，让我通知你。我没有见过捐献者的家属。那熊医生呢？他人呢？他把确认书给我之后就下班了。等我一下，给我10分钟。你想做什么？问清楚。小姑，你们来了。小姑好。小姑，最近身体觉得怎么样了？挺好的。小姑，你在医院应该也挺无聊的吧？都怪我没能好好的陪你。傻孩子，怎么突然说这种话？小姑不无聊，好着呢。别为我操心了啊。小姑，你最近在医院有没有认识什么朋友啊？小姑性子闷，不喜欢交朋友。没事儿啊，我就看看电视，要么就看看外面的风景。那小姑，你最近有没有认识一些病友？我能认识什么其他病友呀？婉婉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小姑，没什么，婉婉就是担心你，怕您孤独，希望您能认识一些病友也好。你这丫头呀，我不孤独，别为我瞎操心了啊。如何？你想问清楚的事情，现在有答案了吗？你也听见了，护士说给小姑捐心源的是小姑的病友，所以她的家人才会指定把心源给小姑。可是小姑她说她根本就没有病友。没错，这场心源捐赠的确是场骗局。来医院以前，我调查过，作案熊医生的海外账户汇入了一笔巨款，而汇款的人就是沈华峰。什么？沈华峰，他简直太恶毒了！不要为了这样而生气，这会伤害自己的。沈华峰还敢对小姑下手，我不会放过他的。你想好怎么做了？我暂时还没有找到他犯罪的证据，但是我可以用计策去揭开他伪善的面具。虽然我不知道你要怎么去做，但是我可以给你提供一个揭开他伪善面具的场合。什么场合？1周以后，苏氏会举办一场晚宴，在晚宴上，苏氏和沈氏会签订合作协议，共同开发明月湾。这场宴会，南城所有的权贵都会参加。到时候，你可以用苏家2少夫人的身份去出席，去做你想做的事情吧。去做你想做的事情吧。可是这是苏家的宴会，会不会对你造成影响？你这是在关心我吗？你放心吧，沈华峰想利用联姻换取明月湾的项目，可他却利用了你去替价。他不光是利用了你，也是算计了苏家，帮你扒开他的面具，就是在帮苏家。苏王，他是在为我考虑，他对我这么好，我是不是不该再怀疑他的真心？于医生，你不会是还要拒绝我吧？不是，我只是很感谢二爷，你一直在帮我。那你现在可以考虑我了吗？我承认我对你是动过心，可是你也知道我以前受到了感情的伤害，有的时候我也觉得挺不真实的。你这样的人竟然也会喜欢我。I love you, I need you.
너에게 하고픈 말 가슴이 뛰는 그 말 I love you I need you 다른 곳에 现在呢？ 있어도 有没有感觉真实一点？月婉，我也只是一个普通人，你会担心我不喜欢你，我也害怕你会不喜欢我。可是在我心里，你很好，真的非常好，你值得被爱。苏，终于不叫我二爷了，我很感动。你说对我动心了，我们的时间还很长，你会看到我对你的感情有多深。想去揭发沈华峰，你就去做吧。放心，我永远都会为你兜底。好。婉婉，你别喝了，跟顾楚舟分手的时候都没这么夸张。你到底遇到什么事儿了？明天就要揭发我妈了。我本来以为我不在乎她，可是为什么真走到这一步，我还是会觉得难过。我不明白，为什么她对我爸和我可以这么狠心。婉婉，你现在有我，有你小姑，还有你老公，你以后只会越来越幸福的。那个女人，你就当她死了。二爷，你来了。他就是心情不好，喝多了。婉婉，那我还有事儿，就先走了。燕婉，你老公我可惹不起，自行保重吧。别喝了，婉婉。你是谁啊？别难过了，所有伤害过你的人，我都会帮你解决。二爷，今天的晚宴我已经筹备好了。不过，您真的要跟沈氏合作吗？他们这不是明摆着要占苏氏的便宜吗？要你多嘴。合作沈氏是不要想。今天的晚宴不过是为了哄老婆开心，顺便送她一份大礼。爸，这么多年了，我终于可以为你做点什么。如果今晚你不想去，我可以解决。不，我一定要去。好，阿里在外面等你了，你先去晚宴，有他在，你不会有事的。我晚点到。苏王，谢谢你。你真的很喜欢和我说谢谢。不过这一次，如果要谢的话，就更有诚意一点。夫人，请。谢谢。怎么样？我要的东西找到了吗？
沈总厉害啊！是啊，前人能拿下明月湾开发合作权，沈总厉害。看来沈氏更上一层楼了。沈总，以后有项目咱们要一起做呀！我可是一直想跟您合作呀。放心，只要有合作的需要，我一定找你。那我可就等您的消息了啊！哎，来，沈总，希望我们之后也有合作。这协议还没有签订，是不是高兴的有些太早了？是不是高兴的有些太早了？燕婉来了，你刚才说的话，我怎么听不懂啊？让开！于嫣婉，你对我爸是什么态度啊？虽然说这是苏家的玩意，但赌的是苏家和沈家，这苏旺都不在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我站在这里，自然是代表苏家，你说我算什么？首先，非常感谢大家来参加本次的晚宴，希望大家能够度过一个愉快的晚上。其次，我想和各位隆重介绍2名禽兽。禽兽？沈氏集团的董事长沈华峰先生，还有他的妻子许素玲。怎么是他们两个？于嫣婉，你到底要搞什么？你赶紧给我下来！叶婉，听你妈的话，你对家里有什么意见，我们回家再说。这里不是你胡闹的场景。我都还没有正式介绍2位呢，你们急什么？相信各位都认识沈氏集团的董事长沈华峰先生吧？这2年在商场上也算是混得风生水起，但是相信大家都不知道他的过去吧？他曾经是我爸的员工，我爸待他不薄，给他高薪还带股，视他为左膀右臂。可是他却勾引我爸的老婆，还绑架我，威胁我爸，把所有股份都让给他，害得我爸自杀而死。真的假的？沈总还有这段过去啊？不知道啊。你在胡说八道什么呀？你这个贱人，为什么要污蔑我爸？叶婉，我知道你恨我，但是我怎么可能做出绑架你、威胁你父亲，甚至杀害他的事呢？如果你说的这一切都是真的，那我现在应该在监狱里啊。是吗？那你解释一下，你是如何得到于氏集团所有股份的？我爸又为什么会自杀？我小姑又如何心脏衰竭？而你又是如何娶到我爸的老婆许素玲的？我去，二少夫人先前说的先不论，但没想到沈夫人竟然是于总的前妻。这要说沈总和沈夫人以前没有奸情，谁信呢？不有妻不可欺，连自己老板的老婆都敢娶，这沈总也是挺厉害的啊！于嫣婉，你是不是疯了？你是要逼死我和你沈叔叔吗？我还没开始介绍你呢，这就开始急上了。各位看看你们面前的这个女人，她是我生物学上的母亲，是我爸的发妻许素玲。当初我爸还在的时候，她就出轨背叛我爸，甚至沈华峰绑架我的时候，也全部都是她在帮忙。她为了一己私欲，竟然可以伤害自己的女儿，甚至到现在，她都还想要利用我。连自己亲生女儿都要绑架，她还是人吗？这二少夫人真是他亲生的吗？闭嘴，于嫣婉！他说的不是真的，不是真的！你还想否认？那你解释一下，为什么你从来都没有管过我？为什么我爸一死，你就立马嫁给了沈华峰？为什么你去见我姑姑一面，他就立马病倒了？闭嘴！闭嘴！你给我闭嘴！现在知道害怕了？你这个逆女，为什么总是要跟我作对？我还想知道，你为什么要背叛我和我爸？当初就不应该生下你。你现在后悔也晚了。这不是我做败事有余的蠢货。叶婉，我承认，在道德上我是对不起你的父亲。
但是我敢发誓，我从来没有做过任何违法的事情。只要你拿不出证据证明我犯罪，那些不痛不痒的指责根本撼动不了我。沈总，隐藏这么多年，你当真以为所有证据都被你销毁？苏二爷，您这话是什么意思呀？你自己看看。这不可能！这些信息我早都已经删除了，你怎么会有？沈总，你当初办事走的是海外账，想查出来，确实花了我不少功夫，不过费点心思还是可以查出来的。买凶杀人，间接致人死亡，直接致人伤残。沈总觉得你该判几年？苏，又感动了。我说过，保护妻子是一个丈夫的义务，我不会让你被任何人欺负。刚刚还敢说自己没算计于世，沈总这厚脸皮的心理素质真不是一般人能比的。真没想到，什么沈总啊？天哪，他就是一个无耻的白眼狼，狼子野心，心狠手辣。二爷，求你给我留条活路！沈总，你问错人了，你该问的是我的夫人，还有死去的岳父。看看他们能不能原谅你。婉婉，你求求二爷，你们就放过我和你沈叔叔吧，我可是你亲妈呀！你爸他已经死了，你难道连妈妈都不要了吗？苏玲，你说这些话恶不恶心？当初你做那些恶心事儿的时候，你有想过你是我妈吗？只是让你们做奴，还便宜你们了。沈总，我看你走不动路了，那我就送人送到底，派人送你们去警局。行礼。是。不要！带走。我可是你亲妈呀！你家都什么人呐？为什么会这样？沈氏的股份我全部收购了，现在都给你。以为我做了这么多，怎么之前不告诉我？以为我做了这么多，怎么之前不告诉我？我做这些是为了让你开心，不是为了让你哭的。可是。
你现在后悔还来得及，我再等一下，别指望我能停下来。这句话怎么这么熟悉？好像在哪听到过。你现在后悔还来得及，不然等一下，别想我停下来。那天晚上是你。这种时候专心点。昨晚好像有点太疯。二爷，还叫二爷？你跟我就那么生分？苏，我想听另一种。老公。行了，醒了。哦，累了吧？帮你请好假了，今天在家好好休息。其实也不是很累，我可以去上班的。不是很累。于医生是在暗示我还不够努力吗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对了，和顾楚舟分手那天晚上，你为什么会出现在那里？你好像很不希望是我。不是，只是安安跟我说，那天他点的是男模。那这就要好好问问于医生，怎么一见到我就主动贴上来，对我又亲又磨的，谁家好男人受得了这个？没办法，那我只好从了于医生了。你能别说了？那晚的于医生真的很主动，所以后来你一直躲着我的时候，我真的很纳闷，那天晚上不会是我的幻觉吧？我不是那种随便的人，而且我和顾楚舟也没有过。我知道，你不用顾虑这些，别说你没有过，就算你有过也没关系，你是一个成年人，会有正常的需求，怪我在你生命中出现的太晚了。不过你以后只能在我的面前喝醉。我知道了。给。这是你怎么会突然送我这个？我娶你的方式算不得光彩，用替嫁的方式娶你，太委屈你了，所以我希望更正式的跟你求一次婚，毕竟有些仪式是不能省的。于言婉，你问过我为什么会喜欢你，现在我可以告诉你，爱一个人没有原因，爱了就是爱了，这个世界上只有一个你，独一无二的你，你叫我怎么能不珍惜？于言婉，我希望跟你共度余生，白头偕老，你愿意和我在一起吗？我愿意。不计代价无悔付出，不求回报披挂征途，做你梦和温暖的依靠，坚毅如故。就算再大风浪，我都会为你挡住，你是我所有在乎。带你走了有了温度，握住双手和我同路，我不是无所不能的。你现在也求婚成功了，是不是应该和我先离婚再结婚？想离婚？不可能，这辈子你想都别想。这是我最后一次说谢谢你，以后
我只会跟你说我爱你。我也爱你。 결국 난 너만 날 테니까 결국 너와 난 만날 테니까